疼疼疼，轻点儿。我才多长时间没去，你都可以站起来了。可以啊，肖春生同志。佟大夫不在，我是每天在家，也不能偷懒啊。我可不能辜负了你这些日子的劳心劳力，是不是？那我这两天。 可得好好犒劳犒劳你。我，哎呦，轻点儿。谢谢你。我也该谢谢你。如果不是你的话，那些拳头就应该落在我身上了。哎，这算什么呀？我男子汉大丈夫，怎么能让女同志受伤？像什么？ 你还知道你是男子汉大丈夫啊？是谁之前说了，我是个废人了，你别管我了。哎呦，我说你这记性怎么这么好呀？你忘了，孔夫子怎么说的了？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。你得罪我的那些话，我可都记小本上。哎呦，上回的你别记了，我。 我那是口是心非，其实我特想跟你在一起，往后都行。我刚跟你说的话，你听见没？疼，轻点儿。听见了。 小梅，你上回跟我讲的那些话，我仔细的想了想，我觉得你说的对，我应该接受现实。就算我这腿不能恢复的跟以前一样，但我过普通人的生活是没有问题的。回不了部队这事儿，我接受。 被我长眼睛了，所有的医生都有360度环境监测功能，你不知道。我迎着光的方向，梦中一样闪亮，我开始静静的想。 梦中一样闪亮，我开始静。